们来看看血液常规检查。那么血液常规检查很少考，估计它是很简单，所以说很少考。那么考的涉及到血液常规检查的这些题目都是内科学的试题，诊断学很少考过大家啊。第一个大家了解的是红细胞检测，红细胞那么里面大多数都是血红蛋白，所以它红细胞检测跟血红蛋白检测常常放在一块儿。哎，大家看一看，正常值没有一个同学记不住，假如你这都记不住，证明你已经白学了。为什么？老百姓都记得住，三大反馈嘛，大家都记得住。成年男性血红蛋白大概是120到160，哎，成年女性大概是101到150，所以成年女性比成年男性更容易的贫血。好了，什么叫血红蛋白增多？大于170克每升以上，女的大于160克每升以上，那么就是血红蛋白增多。红细胞正常值在男人大约是4.0到5.5×10^12，女性大约3.5×5.0×10^12，所以女性看得来正常值比较男性低，是因为男性的雄激素可以促进红细胞的生殖发育。哎，这我们在病理学跟大家讲过，是吧？这个知识点。好了，红细胞假如在男性大于6.0×10^12，在女性大于5.5×10^12，那么称为红细胞增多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红细胞大小异常。红细胞大小异常是其中这个数据，我们在内科学也跟大家说过，我们正常一个红细胞大约是6到9个缪，这个值我在很多地方跟大家讲过，是不是？为什么？因为红细胞在显微镜下就是个标尺。那么我们标尺的时候，说哪个细胞大约多少个缪，哪个细胞大约多少个缪，就是拿这个红细胞直径来跟它比。哎，红细胞直径是个6个缪，比它大的大于6个缪，比它小的小于6个缪。所以，哎，这个6个缪就是我们显微镜下的一个标尺。哎，这来跟它比较大小的，所以这个正常值希望大家记住，其实不考你。哎，大家只要看显微镜的这个，大家知道了，6到9个缪。所以我们正常细胞大约是直径就是6到9个缪，假如小于6个缪，那么一般都是小红细胞。哎，你比如小细胞第四种贫血、缺铁贫血，那么它的直径就小于6个缪。假如大于10个缪，那么一般都是巨细胞性贫血。哎，巨细胞巨大嘛，哎，不能是大还是巨，那么这都是巨细胞性贫血。所以你看看，巨幼细胞性贫血不是大就是巨大，哎，大于10个缪，那么是大细胞，大于15个缪是巨细胞。那么还有大细胞包括溶血性贫血、急性失血性贫血。哎，这个什么，当它在外周缺血之后，那么刺激骨髓造血，这种细胞往往刚开始出来的时候是大红细胞。好了，还有一些红细胞大小不均的，哎，体积相差1倍以上的，那么常常在骨髓增生比较活跃，在造红细胞这个造的比较快，这个时候会导致红细胞的大小不均。你比如说缺铁贫血很严重的时候，溶血贫血、失血贫血的时候，哎，这个时候会导致红细胞的大小不均，因为造出来红细胞，哎，跟原来的不一样，这叫大小不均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红细胞的形态异常。红细胞形态异常在这个地方考过两个试题啊，截至目前为止考过两个试题，哎，就是考虑到形态，所以希望大家把形态搞清楚。大家都知道正常红细胞的形态，最左边的这个正常红细胞形态什么双凹典型，哎，这些正常红细胞的形态，假如其他的形状都不正常的，哎，其他的形状假如不正常，不是双凹典型，那么哎，它就影响红细胞的变形，红细胞的变形能力就会减弱，往往就被脾窦拦截下来，然后导致贫血。所以这就是它的什么特点。好了，第一个我们看看这个红细胞是球形红细胞，它原来这双凹典型不是了，变成了球形红细胞。哎，大家看看这第二个的，就这一个是球形红细胞。球形红细胞那么鉴于什么一些情况，那么主要鉴于遗传性球细胞增多症，当然这是球形细胞自身免疫性溶血贫血，哎，当它带伤的时候也可以出现球形红细胞。哎，这个球形红细胞不仅你们研究生考过，这个职业医师也考过。职业医师有一次，他我记得是2016年去考的这样一个题目，但是自身免疫性溶血贫血在血透片的时候常常介于，哎，他的这个红细胞的形态是什么形态，那个答案项就是球形。所以他就是给你自身免疫性溶血贫血，然后要你找出这个球形。反过来我假如说下列哪一种，哎，贫血他的红细胞是球形，你就拿自身免疫性溶血贫血。哎，今年说不定就考你这些东西，所以希望大家注意再注意。好了，这第一个是圆形，第二个是椭圆形，那么就是遗传因椭圆细胞性红细胞性增多症。
或者是巨幼细胞样贫血，巨幼细胞样贫血，哎，大家注意了，巨大，哎，不管是你巨还是大，哎，大就是大于十个缪，红小子直径大于十个缪，巨就是大于15个缪，不管你巨还是大，那么它都可以成为什么椭圆形红细胞。椭圆红细胞占20%到50%以上，那么我们称为椭圆形红细胞增多症。好了，第三个就是口型红细胞，你看看第三种口型红细胞，你看看这个红细胞是不是跟鱼的嘴巴一样？哎，像个口一样，那么叫做遗传性，口型细胞增多症，DSA 酒精中毒的时候都会有这种口型红细胞存在。还有一个是靶心红细胞，哎，中间就像打靶一样，哎，一个什么？哎，靶点，那么叫靶心红细胞，像射击的靶点一样。那么常常见于主蛋白生成障中，生成障碍性贫血、溶性贫血、异常血红蛋白病或缺铁贫血都会出现这种靶心红细胞。还有一种大家比较熟悉的就是粘性红细胞贫血，镰刀状，哎，这是粘性红细胞的贫血的特点，镰刀状，这是个遗传性疾病，是不是？在生物化学的时候我跟大家讲过。好了，这就是什么红细胞的各种形态，还有没有形态？还有，继续往下，哎，你们说还讲了类底性红细胞。最左边的啊，这一个就是正常的。好了，从这内地红细胞开始，这第一个，你看看是不是像内地啊，眼内的内地一样？哎，这叫内地性红细胞，它介于骨髓纤维化、溶血贫血以及主蛋白生成障碍中，生成性贫血，所以这就是内地性红细胞。所以溶血贫血中间可以看到内地红细胞。好了，还有一种是次细胞。次细胞或者棘细胞，其实表面长得不快，不好看，那么跟那个锯齿状的锯齿差不多。哎，大家看看，就这种的次细胞、棘细胞，还有一些急性细胞增多症，或者是酒精中毒、贫血之后尿毒症，还有一种是裂细胞，像裂开裂纹一样，哎，裂细胞。那么介于 DSA、血栓硬、血管狭窄紫癜，以及尿毒症性溶血贫血，也就是这些微血管病性溶血。还有一种是敏前状，哎，什么敏前状？敏前状就是我们想跟大家说到的什么脑的墙，那个也铜钱，哎，孔方兄，孔方兄，原来的钱啊，不是跟我们这现在一样，不是我们这是硬币，它中间一个洞，哎，要走的话，就是说用个绳子把这个洞啊，把这个什么洞穿起来，哎，叫铜钱。好了，这就是什么敏前状？敏前状，虽然我在一个地方跟他讲过，在哪儿讲过？多发性骨髓瘤的时候跟他讲过，是不是？这是它的特征性的红细胞类型，还跟他在个地方讲过，在哪里讲过？哎，在生理学跟他讲过，是不是？悬浮稳定性的时候，是不是跟他讲过敏前状？哎，这些是什么？多见于多发性骨髓瘤，希望大家给他搞什么明确。好了，在这个地方，我跟大家说过，考过两个，一个18年考的，大家看看这个试题，它是具有细胞性贫血，哎，患者外周的血细胞类型是什么？这是个送分题，为什么？巨幼细胞，巨幼细胞，这个红细胞不是大就是巨，哎，大是指它的直径大于10个公分，巨大于15个公分，是不是？大于15个缪，不是公分啊，缪，微米。所以你看看哪一个是大椭圆形细胞，是不是？所以，哎，正确答案为 A。所以这个题是个什么？送分题，只要你比较聪明，只要是它的大，就知道巨，巨大巨大嘛，哎，你就可以给它搞定了。但是，那么。是大椭圆形细胞。好了，这就是它的特点。哎，像这种特点考到了之后是吧？哎，大家有益处处。所以像这种，我不是跟大家说吧，诊断学基本上有4个试题，2个试题，哎，是以 A 三线的形式考大家，一般来说是比较简单。为什么？哎，大家连环临床的都是腹部的四周口径、心脏的四周口径、胸部的四周口径这一内容。哎，一般这种题目大家比较简单。但是还有2个题目，就像这种题目、这种题目，哎，感到很意外。所以大家一般来说这4个题目，很多人就做的什么2个到3个，一般的同学做的2个，好成绩好的同学做的3个，很少。哎，把这4个题目做对的，为什么？他考虑这种东西非常变态。哎，你现在突然搞个巨幼细胞病也什么形态，你会背吗？你不会背。所以在考试这个容易出错，哎，像这种题目容易出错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08年，也是考这个内科学试题啊，还是考的它，大家看看。溶血贫血患者进行外周血细胞检查时，一般见不到的细胞是什么？也就是溶血贫血见不到什么细胞？好了，大家注意啊，这个答案是有疑问的啊。他给你答案一下，哎，给你答案一下是 D 内底性红细胞，哎，见不到，这是个内科学试题。内科学试题，那这个哎，溶血贫血它考它的形态有什么？靶心红细胞、突破性红细胞、外源红细胞，
因为融雪冰雪之后，哎，他要动员谷水来造雪。谷水来造雪的时候，哎，加上这个病程比较短，常常出来的是什么晚叶红细胞，哎，还有什么破碎红细胞，就融雪之后产生的。好了，还有一些人还有靶线红细胞，但是很少出现内滴红细胞，这是红内科学观点。假如我们按照诊断性观点，大家可以看去看一看900的诊断学，哎，24名就专门说了，内滴红细胞主要介于骨髓纤维化，还可以介于什么溶血贫血。所以说内滴红细胞可以介于溶血贫血。因此根据我们900诊断学24名这个观点，那么这个题是没有答案可选的。哎，不论选哪个答案都不正确。当然根据内科学观点，那么答 D。所以这种答案下教材不一样，哎，它的答案可能不一样，那么答案就有矛盾。像这种题目开卷考试题都难以做到，更不用说闭卷。所以我再次跟大家说，四个题目里面其中有一两个题目指南学里面是很难的，所以希望大家引起注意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红细胞的染色特反应。红细胞染色反应截至目前为止没有考到过，第一次是哎性贫血，高次是贫血是多色性，也就是在这红细胞什么，哎，血红蛋白量很低，哎，它什么低色素，血红蛋白量很高，高色素，所以缺铁性贫血是小细胞低色素贫血。猪蛋白生成障碍性贫血，铁凝幼细胞性贫血，某些血红蛋白的由于血红蛋白生成减少，当然它的色素会降低，所以叫低色素性红细胞。巨幼细胞性贫血，球形红细胞，那么它的血红蛋白含量会相对增高，所以它叫高色素贫血。还有一个是多色性，就是什么颜色都有，很多颜色叫真实性贫血，以及尤其以溶血性贫血骨髓带伤的时候，哎，最常见。好了，这就是红细胞染色反应的异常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这个贫血的一些特点。贫血特点大家注意，在内科学喜欢考大家这个知识点，那么在诊断学还没考过，所以内科学我就总在强调这个东西，哎，把贫血分为三种类型，正细胞性贫血、大细胞性贫血、小细胞低色素贫血，是不是？那么在诊断学呢就加了第四种，单纯小细胞性贫血。好了，不过这大家注意，在诊断学还没有考过这个表格的内容，那么内科学考了无数次，他常常要你进行判断，是不是？哎，正细胞性贫血我跟他讲过，只要是急性病因引起的贫血，往往是正细胞贫血。为什么？他还没来得及改变形状，你比如说急性失血，我拿个刀嘣搞你一刀，搞得你肝脏破裂、脾脏破裂，一查，哎，贫血。为什么？我查你一刀，血都流出来了，那是个区，这几个贫血，这是个区，你看看，红细胞还是这个形状，还是跟你原来脑的形状一样，哎，它这个正常细胞性贫血，正细胞性贫血。所以急性病因的常常导致什么？哎，正细胞贫血还没来得及改变形状，再生障碍贫血急性，溶血贫血急性，急性白血病急性，这些急性病因常常导致是正细胞性贫血。好了，大家注意了，这些慢性病，哎，慢慢的长，慢慢长，长了很长时间，很多长时间，那么红细胞长得变形了，小细胞低色素贫血，你看看，缺铁贫血、铁凝幼细胞贫血、猪蛋白生成障碍性贫血、缺铁贫血、慢性贫血，哎，小细胞可以长得这种红细胞长得小细胞低色素贫血，铁凝幼细胞贫血、猪蛋白生成障碍贫血，这是什么遗传性疾病？那个、时间更久，所以这些时间更久的。慢性的贫血常常是小细胞低色素贫血，急性的贫血往往是正细胞性贫血，哎，这是它的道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大细胞性贫血。大细胞贫血包括巨幼细胞贫血、恶性贫血，哎，这些大细胞性贫血。所以小细胞低色素贫血最常见的就是铁凝幼细胞性贫血，缺铁贫血。那么大细胞贫血呢，哎，巨幼细胞性贫血，这考了很多次，在内科学是不是？在诊断学还没考过大家。好了，诊断学，哎，大家注意了，哎，还有一个什么单纯小细胞贫血，单纯小细胞贫血，那么怎么来给它区分开了，哎，都一般都是面慢性的，哎，病因慢性感染呢、尿道症呢、炎症呢、肝病呢，你看看这是慢性的病因。好了，大家注意了，怎么来判断？判断主要是三个指标，一般考试时候给你两个指标，一个指标是 MCV 是平均红细胞的容积，红细胞或者平均红细胞容积呢，正常值是80到100个 FL，所以大细胞贫血肯定比较大，大于它的正常上限大于100 FL， 小细胞低色素贫血肯定比较小，小于80，小于它正常的下限。第二个指标就是 MCH， 那么它的单位是 peak， 就是平均红细胞的血红蛋白含量，它的正常值是27到34，大于它正常的上限大于34，那是大细胞贫血。小于它正常的下限，那么小于27，小细胞低色素贫血。
还有一个是指第三个就是 MCHC 百分率，也就是平均血红蛋白的浓度。那么正常值是32到36，当小细胞滴射的贫血，由于它滴射的时候，那么所以它就小于32，小于它正常的下限。大小于也由于它的色素正常的，所以它的平均血红蛋白浓度还是正常的32到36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跟大家讲的三种类型的贫血，这三个值，这个三个值在内科学经常考到大家，哎，这确实很少考，所以大家内科学记住了这个地方，大家不复习也可以啊。这就是我们贫血的形态学分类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92年考的这个内科学试题，大家看下列哪一个肯定不是小细胞滴射性贫血？我们刚才跟大家说了，再生障碍性贫血，这是一个什么急性贫血，所以他一般是什么几个月就死掉了。你看看，当然你能输血了，那可很多年，是不是？你不会输血，你不是农村老百姓，哎，他没有钱输血，那么再生障碍性贫血就很容易死掉。好了，答案是 C。因为它这个急性的，所以它这个正细胞性贫血，其他的海洋性贫血遗传病，铁流细胞贫血遗传病，慢性病贫血慢性病，缺铁贫血慢性病，这些慢性病 AB 第一都导致的是小细胞滴射性贫血，所以只有答案 C， 哎，是正确答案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白细胞检测。白细胞检测截至目前为止从来没考到过，大家了解一下白细胞检测。那么白细胞总数是4到10乘以49次方，那么它分为多种类型，你看看所有的这些类型重组到又都叫做白细胞，包括中性粒细胞，是酸性粒细胞，是碱性粒细胞，单核细胞、淋巴细胞都属于白细胞，所以它有不同的绝对值，不同的分类。这个值大家一般都记得住，假如记不住，还是我跟大家说的三大常规的，你都记不住，当什么医生呢？是不是一般的大家都得记住，由于比较简单，所以它很少考虑啊。这就是白细胞检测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血小板检测。血小板检测正常值是100到300乘以49次方，哎，这个数据我在内科学跟他反反复复讲过很多次，是不是？好，白细胞检测和血小板检测之后还有血小板减少。血小板减少有多种原因，包括深层障碍，深层少了，当然外侧少了，再生障碍性贫血、骨髓造血功能衰竭和血小板深层减少。急性白血病大量的骨髓的这些造血的原材料、造血的空间都用于白血病细胞、肿瘤细胞的生殖，所以血小板生成相对较少。具有细胞贫血，这种假如它严重的时候会有血小板减少，它不严重的时候当然就是红血管减少。好了，红血管的破坏过多，你比如 ITP 特发血小减少指点 DIC 弥散血管内凝血 HLE 系统红斑狼疮、免疫性破坏、恶性淋巴瘤破坏、风湿破坏，这些都可导致血小板的破坏过多，那么导致血小板减少。好了，这种东西考不考你？我只能跟大家这样说，你们研究生没考过，职业医师考过，职业医师他怎么考？下列哪一种病因导致是血小板破坏过多引起血小板减少？答案先 DIC。你看看这像这种东西可不可以考你？可以考你，就是看他是不是出不出题目。不过截至目前为止还没有出到你们这题目。好了，第三种就是血小板分布异常，血小板分布异常就皮肿大，血液被稀释，那么这都是因为分布异常所致。好了，血小板的增多，圆环血小板增多就找不到原因的，包括圆环血小板增多症、纤维化以及慢性粒细胞白血病，这些都可以导致原发性的增多、环性的增多呢？急性感染呢、急性溶血啊，那造血的时候使血小板增多，这叫血小板的检测啊。